大家好，我是大野猪。随着 3.1 版本的即将到来，本期视频野猪为大家带来了新版本的活动详情，希望每位观看的朋友都能拿到所有的奖励。先祝大家无论在哪一个卡池都欧气满满，所有点赞的朋友出这些角色，投币的朋友出角色和专武，三连加关注的朋友直接十连满命满金，感谢大佬的支持。首先是大活动杯中摇铃之歌，会送我们一把满金链的长柄武器以及皇冠。活动分为几个部分，第一个部分就是打野猪，打打打大野猪，朋友们可以吃猎人 buff 以及机关来更快速度的打野猪。第二部分，我们可以借助特殊的高妙风种子来打败各种强力的怪物，就是打怪啦。接着就是开店经营玩家狂喜，首先我们要完成各种任务以及出售各种材料来获得原始资金。店铺开启后，我们需要合理的运用资金来调整店铺的三个方针，来努力获得更多的收入。经营过程中，我们还可以通过改变店铺的策略以及邀请助手来协助我们获得更高的收入，同时还会有各种突发事件，只要我们及时的应对就可以获得额外的收入了。第四个玩法，我们可以根据赠礼留言里面的线索去寻找对应的宝箱，箱子里面有各种各样的奖励等着我们。接着是新活动巡查五峰，这个活动就是利用机关来改变风场的方向，然后吃这些硬币，收集足够的硬币到达指定的地点，然后打败各种怪物。这个活动是可以邀请一位朋友一起参加的。接着是寻星之旅，这个活动和仙灵活动很像，就是寻宝活动，帮 NPC 去寻找未来星，距离目标越近，小道具的指向也会越准确。总之难度不大的，是一个休闲类的活动，每位朋友都能拿满奖励的。接着是复刻活动百人一魁，这没什么好说的了，就是进去刷刷刷打打打完事儿。然后是七天签到和四天邮件，会送总计3200原石的东西，其中还有一个放烟花的道具以及流云小宠物。各位防沉迷同学请放心，这些东西你们肯定都是能拿到的。另外打通深渊4-3层还会送我们一个柯莱。最后再次祝愿所有点赞三连关注的朋友都能凑到自己想要的角色和武器，关注野猪，让您不错过任何一颗原石福利还有各种资讯。